向长官一直照顾着小店生意，令小店蓬荜生辉呀、啊！哈哈。哎呀，这山不在高，有仙则灵啊！店小，你这货可不少。不敢称谢，这年头，能混个饱饭，一家老老小小平平安安，也就知足了。是啊，知足常乐。哈哈哈，李俊，好，向长官慢走。向政委，怎么那么巧，总在这碰到你啊？不行。可以，我只觉得，在生活中总有那么多的巧合，难免让人觉得有些奇怪。张千梅同志，警惕性挺高啊。当电台台长委屈你了，我应该给你调到保卫处当处长。哎，你怎么出来了？那个向少军来干什么？你们打过交道？何止打过交道，他在我手上最起码死过三次。要不是上峰压着，他现在早变成灰了。报告。嗯。这是我跟白教授商定的方案，请您过目。看来你们是用了心思的，说说有什么我可以帮助你们的。别的没有什么，只是希望相关部门给予配合。好，这个我答应你，我通知所有部门全力配合你们的工作。我还有一件事。说。这几天我总在一个地方碰到向副政委，离这不远就是对面的姚家铺子。您肯定在想，我这是没有证据的猜疑。我这现在是没有证据，可是我相信我的直觉，不会出错的。张俊梅同志，我记得跟踪和侦破不是你职责范围内的事吧？你的任务应该是和白教授坚守在你们的岗位，截获和破译敌人的密电，作为粉碎飞鸟行动的千里眼和顺风耳，对吗？再有，从事反特反奸工作是要受过专业训练的，这项工作危险性极高，稍有不慎就可能出现难以挽回的后果。如果现在有谁问我最害怕的是什么，我会毫不犹豫地告诉他，就是怕我们的电台和操作电台的同志发生意外。另外，张金梅同志啊，勇敢不是靠无谓的牺牲来体现的。现在我们革命胜利了，除了战斗以外，还有美好的生活在等着你，明白了吗？请问你找谁？我找你们团长廖志刚。崔凯为了证明自己不是共军的内奸，他重返了凌云寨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他轻而易举拿到的东西，竟然是让他们千辛万苦寻找的存放炸药的地形图。我说了，让我天黑之前呀，一定要把这个带给你。看来我又要谢谢他老人家了。那是，哎，我绣的怎么样？啊，哦，挺好，挺好的。你们好。
没有。哦，何医生，谢谢啊。廖团长，你看什么呢？哟，龙凤呈祥啊！对呀，好看吗？这是我亲手绣给廖哥哥的。小姑娘，你年纪这么小，心倒是蛮大的嘛。 廖团长，您现在是秀色可餐，看来我送的饭您是吃不下了。哎，他怎么了？啊，他说戏文呢，跟我去一趟电讯科。报告司令，崔副官回来了，他非要见您。崔副官。 让他进来。是。司令，你还敢来见我？司令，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，我是什么人，会证明给您看的。好，那你证明吧。 这是什么？这是炸毁飞机上的坐垫，这上面的图案很可能就是您一直找寻的炸药分布图。司令，还有这个。哦，原来玄机都在这里。 崔凯，你证明了自己，你不愧是一名真正的军人。司令冤枉你了，还没吃饭呢。谢谢司令，属下现在吃不下饭，属下认为应当立即破解此图，以最快的速度拿到炸药，以执行党国的飞鸟计划。 这位女同学很聪明啊！啊，那为什么在地图上不标出来呢？因为龙虎山在黎川，那个地方呢离县城有80里路，那里的山都是树林，很容易迷路，所以进去的人很少有活着出来的。我推测，这缝子里珠子的位置，应该就是我们要找的地方。您的意思是炸药就藏在这个龙凤两山之间？ 没那么简单，这张图非常的精确，不会只标出大致的方位啊。这里面啊，肯定还有玄机。这是崔副官刚刚带回来的两张图纸，很有可能藏炸药的地方就在这两张图纸里。希望在座的诸位开动脑筋。 在2个小时之内把它找出来。找到没有，司令？我们正在分析。 希望能多给点时间，多给你时间，谁给我时间啊？咱们离行动的时间已经不多了，到时候飞都飞不到省城。可是司令，要破解这图，实在是太难了。难也要找，我需要存放炸药的地点。是，继续找。是。
是，报告司令，特派员醒了，特派员醒了，就在这儿，。110.98，北纬23.7。凌云寨。啊，凌云寨！而且是凌云寨中心的位置。那不就是凌云寨的劳动吗？见过这张图，这是炸药存放地点的地形坐标图啊！怎么，你们到现在还没有找到炸药啊？特派员，我也是刚刚拿到这张图，可是又破解不了它其中的秘密，对吧？这不怪你。这都是保密局设下的迷魂阵，目的就是为了难为我们。保密局就是这样，用人疑人，这是他们的一贯作风。他们的惯用伎俩就是把所有的行动方案都拆解成2至3个环节，然后再设定2-3个应急预案。表面上看是小心谨慎，其实他们不相信任何人。特派员，我就深受其害，党国内部要不是勾心斗角，党国也不会输这么惨。所以现在的当务之急就是赶快找到那些炸药。特派员，这怎么找啊？两仪生四象，四象生八卦。把笔给我。地图。经度110.98，纬度是23.38，是凌云寨。这炸药存放的地址就在凌云寨东南方向。我知道。是凌云寨后山悬崖上的一个劳动。特派员，我马上派人去找。走。
脚步前进。阿母下午去了圣女那儿，回来以后说是不舒服，让我们都别打扰她，所以我们就忙去了。圣女呢？我们找了找不着，听少岗的人说吃过午饭不久下山了。这个丫头她怎么老往山下跑？阿虎，哎，阿母，怎么样？感觉好点了吗？阿虎，哎，看见你那个坐垫了吗？坐垫？对。什么坐垫？就是绣着龙凤图案的那个。我从飞机上拿回来的那个。对，今天下午阿英给了我，我放在桌子上了。肯定是让那个袭击我的人拿走了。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，怎么了？听寨里的兄弟们说，有两支队伍正向凌云寨赶来，差不多只有十几里路了。两个队伍什么人？他们好像是共产党和国民党的人，人数都不低于200啊。这又是谁把天给老子捅破了？表哥，传令下去，让寨子里的男女老少到后山容易聚躲一下，其他的弟兄把家伙给我拉出来。是，走，扶我过去看看。李总，那边是二组，那边是。阿母啊，我杨飞虎只要能保住咱凌云寨这一块的安全，哼，我也就知足了。我管他外面有多乱呢。大当家的，解放军的廖长官说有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当家的你商量。他们来了几个人？也就七八个人吧。把他们的枪下了，要不然别进来。是。哎，以他们的拳脚功夫，刀枪只不过是装饰而已。那我也得图个心里踏实。大当家的，廖团长，这么晚来我凌云寨有事儿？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。据我们查实，你凌云寨藏了一批数量可观的炸药。再说一遍，这批炸药是国民党溃逃之前留下来的，就是用作他们实施什么反攻大陆的计划。跟我开玩笑呢？我没时间跟你开玩笑。这件事情关乎你凌云寨2000多人，加上省城200万人的性命。阿虎，如果真像他说的那样，那绝对不是一件小事情。阿母，您别听他吓唬，谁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？报告，司令，共军已经包围了凌云寨。妈的，又要共军赶到前面去了。无论如何，炸药不能落到共军的手里。弟兄们，跑步前进。撤。报大当家的，国民党的人离寨子里不到2里路了，还有寨子里通往各处的路口都被解放军给卡死了。啊，姓廖的居然敢把我的路口都给卡死。不是卡死，我是帮你防守。笑话，我凌云寨什么时候让外人防守过？我警告你杨飞虎，如果这批炸药落到国民党特务手里，一定会危及省城甚至全省。现在时间紧迫，你最好还是和我们一起找到存放炸药的地点。我还是那句话，甭在这吓唬我。小辫，把寨门守好了，不管他姓国姓共的，一个不许放进来。是。队长，这是一条上山的小道，我跟二排在这留守，你带其余的人继续往前走。记住，各个路口都给我把住。是。二排留下，一班顺我所指方向前进，三班跟我来。是。
说的这条路就通往凌云寨后山的秘密小路吗？司令，没错，上次凌云寨的人就是把我从这条路给带出去的。司令，那儿有共产党。司令，他们把路给堵住了，怎么办？派两个人到东边去把他们引开。是，上。山上情绪很激烈，我来调查团长，跟他们接上火了。这样，二班留下蹲守，一班三班跟我上山支援。是。我是来找炸药的，不是来闹事的。报！报！大当家的，山前山后全都打起来了。你再去给我好好守着。是。该说的话我都说了，时间紧迫，快做决定吧。阿虎，我们凌云寨是百年老寨，当年我们抗杂税，我们帮红军，我们打小日本，那也算是威震一方啊。今天晚上你是帮着解放军还是帮着国民党？你是当英雄还是当罪人，就在你这一念之间了。阿虎，全寨的老老少少都看着你呢。阿虎，难道你非要让我给你跪下来不可？阿母，阿母，您这是当着大伙的面打我的脸，儿子受不起啊。好，姓廖的，我可以答应你。但是我有两个条件，你说。第一，如果真的找到炸药了，必须由我亲自押送出去。没问题。第二呢？我要你们共产党补偿我100条枪、100发子弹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这么财迷心窍？没问题，成交。报！报告大当家的，看仓库的瘸腿德叔被人杀了，而这个弟兄也不见了。报告大当家的，国民党的部队从后山摸上来了。你们是怎么守的？喜泽，带人去堵住他们。明白。走了吧，说。大当家的，阿虎，走。把门打开。看吧，看仔细一点。我在这待了30多年，从来就没听说过什么暗道。话先别说的太早，咱们一点一点整。Thank you.
这一小块之外，其他的都被人搬运走了。运走了？对。像这些炮栓、枪栓，从痕迹上来看，就是最近被人搬运走的。你说什么？最近运走的。对。不可能！就算我眼拙，没发现这个仓库，可他们要想把这么多的炸药从这运出去，总得经过我凌云寨的地盘吧？没有我的允许。 他怎么可能通得过二十个岗哨？小胖子，你哆嗦什么呀？你害怕？没，没啊。 我没怕，你们两个给我听好了，国民党的残兵败将偷袭咱们寨子，就是为了抢夺咱们的宝贝。咱们三个守着这儿，谁也不许下地牢，听见了吗？谁也别怕，等咱们大当家的和解放军在，咱们一定把他们打败，听见了吗？听了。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你说的没错，如果把炸药和枪炮的零件整体的运出去，确实躲不过那二十几个岗哨。 但如果他们想蚂蚁搬家一样，化整为零，一件一件带出去，你又怎么发现得了？阿虎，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。阿妈有什么道理呀？咱们寨子里的事儿，他能比我清楚？就算按你说的，蚂蚁搬家，可他们上上下下这么折腾，凌云寨就不会有人发现。谁有这么大胆子？你别忘了，这个劳动力可是有两个进出口的，马棚前面那一个。 你留意过吗？那儿有咱们十几个弟兄，恨不得连睡觉都睁着眼睛，怎么可能？咱们不废话啊！既然今天已经来到这儿了，咱们就彻彻底底再把这查一遍。可要是没有姓廖的，我是不是该怀疑你有什么动机想把屎盆子扣在我们兄弟脑袋上？阿火，廖彪，阿苗，去搜。是，大当家的，走。 司令长怎么还没发情啊？肯定在里面遇见麻烦了。厅长，在这里守着，我进去看看。是，阿虎。是。那边什么地方？ 司令，怎么还没动静？不知道，您看，那个房子就是通往劳动的另一个入口。 在这掩护，是，其他人跟我走。大当家，大当家，大当家，这四周我又找了一遍，还是什么都没有啊！哼，姓廖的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大当家的，我敢说，运走这些炸药。
和枪炮零件的人一定是你寨子里的人，而且他是一个你非常信任的部下。你别忘了德叔是怎么死的。我想那个人现在已经逃之夭夭了吧，你想想。苏坛子，到底要干嘛？谁过河？杨兄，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现在这个时候你我应该合作，打垮我们共同的敌人，只有这样做才能够告慰死者的在天之灵。再怎么说这也是我林云寨自己的事儿，轮不着你来插手。阿虎，糊涂！说现在是什么时候啊？在这样一个危急的时刻，你不要再逞匹夫之勇，否则是要坏大事的。你不许再鲁莽了。你。公爵喊话，让他们先后退200米。去。外面的人听着，识相的话，放下武器，后退200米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就杀了这个女的。都听到了吗？司令，没动静。是。廖探长，杨寨主，着什么急走啊？啊，好戏还在后边呢。你想干什么？把枪给我放下。放下。把阿英给我带上来。将军，我劝你最好放人，不然今天你没法收场。姓裘的，你告诉我，为什么要抓我妹妹？放人，那好说呀。廖团长，杨寨主，只要你们二位把藏炸药的地方告诉我，我就可以把阿英放了。这还算公平吧？我杨飞虎最恨的就是别人用刀架在我脖子上，还跟我讨价还价的。姓裘的，我就一句话，我不管什么炸药，你把我妹妹放了，否则你别想活着走出凌云寨。真是好言难劝该死鬼啊！你也不看看你现在的处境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崔副官，你来的正好，一会儿啊，把阿英给我带回去。是。姓向的，你别跟我来这套，有能耐你就拉线，要是哆嗦一下，你他妈就是我孙子。你少废话。崔凯，你想干什么？你说。咱们一块往后山撤，等到了地方，你们放了我司令，我放了杨阿英，谁都不欠谁的，怎么样？
答应了。老乡，出了什么问题我负责。走。走。又坏了，您别急，我比您还急呢。这黑灯瞎火，荒郊野外的，连工具咱也没有。我下去看看去。哎，小王，我不是说你啊，这团里不是有急事吗？你赶紧看看。大当家的，把我们司令放过来吧，我们要下去了。姓崔的，老子信不过你，要放你吃两边去吧。崔凯，我既然说要放了他，就一定会放，不然你也到不了这儿。崔凯，哪那么多废话，快放人！好，既然这样。我们同时放人，怎么样？姓向的，好。一二三，同时放枪。一、二、三。舍不得让你走啊！畜生！一排帮大当家的清理现场，其余的待会。是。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，我们找遍了寨子的所有地方，二当家的和那二十几个弟兄确实不见了。他们的来历都查清楚了吗？查清楚了，他们都是二当家的从贵州带来那些人。真的让解放军说中了，其实用点心思就不难发现，他们不但枪法好，而且背地里鬼鬼祟祟的，看人的眼神都不对。你现在明白了吧？他们就是冲着这批炸药来的。你呀，引狼入室，重用信任，这就是教训。我承认，我大意了。